吃烤肉最爽的就是这个时候，就看它那个肉产生美拉德反应。大家好，我是超小胖，今天是必吃榜测评韩国街排队最长的烤肉店清鹤谷，两个人吃了654。你看这个身材真的比我手还长，我感觉光吃这点菜我就能吃了，而且还有那么多小菜，看到都是果木的木头的菜，不是炭火烤的。他说的再天花乱坠，他就没有那种炭烤的那种烟火气。花肉269，他这个花纹还是很漂亮的。点了这个肉，所以他给了我一份盐，应该就是直接蘸盐吃。油脂很丰富，它是很有嚼劲的，而肉的香气也很浓，这味道不错，肉汁都在要流出来。哎呦呦，浪费60块没了，但还是很过瘾。吃的时候就不要想价格，不然有点心痛。说实话，238拌牛排，和平时吃的那种韩国烤肉腌的那种感觉不一样。我问一下，它上面这种是什么东西啊？蒜泥，蒜泥。它就是直接烤的，烤到5分熟了，它其实已经切得很深了，就能想象得到味，腌得很入味。不，我蒙住你眼睛，你绝对不会说你吃到的是牛排。哇，它那个肉特别特别嫩，这下它这个看上去特别解腻的酱泡下去，把油花都给泡出来，尝尝看。它就有点像那种柠檬醋的那种感觉，但不是特别酸，真的会把肉的那种油腻感给降低一点，而本身它那个酱的味道也还是在的，就稍微酸酸甜的那种感觉。哇，这个酱也蛮不错。你好，您的蛋挞。呵呵，一高。我是这样子，你有就可以看得到，就是海苔、鱼子和辣酱。哇，蛋挞入口是麻油的香气，然后慢慢慢慢它那个辣酱的辣味要上来，我不行了。嗯，这个待会儿适合搭配一起吃。哦，吃烤肉最爽的就是这个时候，就看它那个肉产生美拉德反应，蘸上酱的猪肉泡菜，再来瓣大蒜。它就是能吃出来它那个五花肉品质还不错，有一点点那个猪的香味，最主要还是泡菜的味道，就和其他店差不多。但我想不到是它会给我那么多泡菜。拿到这杯饮品的时候我就知道还是很用心，因为它特别特别的冰，就40度的天吃烤肉，如果要搭配饮料一定要喝的冰一点，米汤米粥的那种感觉还是蛮甜的。说实话，他们家我已经来了10几次，总体来说他们出品很稳定，味道我从第一次来吃和这次来吃口味上整体都很偏差不大，服务也很棒。但是如果你对于价格会比较敏感的话，其他选择会有很多。抖音